大家好，这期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这颗三角梅。我这个三角梅呢，经过一段时间的控水促化，现在呢已经开始进入了第一批花。那么这个时候它第一批花如果太少的话，我们一定要做一个处理，如果不处理的话，那么接下来的开花也不会多。具体要怎么操作呢？这期就跟大家分享一下。目前我这颗三角梅这些叶芽的地方已经开始慢慢的冒出了一些小小的花芽，但是这个地方呢它开得比较快，那么像这种的话我们要及时的给它修剪掉。如果这个时候我们不修剪，那么这一颗三角梅它的开花量一下子就不会开满树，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先把它修剪掉，不要给它浪费过多的养分，让这些养分呢就留给其他的一些新的花芽，这样的话呢就可以让它一下子就爆发，就像一个小开关一样直接把它打开了，很快呢它的这个花苞就会长满树。当我们把这个小开关打开之后呢，接下来就是给它补一补，给它补充一点磷和金钾。这个时候它需要大量的磷钾元素，如果磷钾元素跟不上，那么它开出来的花呢就会更加的小，而且接下来呢它的花芽分化也会变少，所以这个时候这个磷酸二氢钾一定要跟得上。那么我们只需要一克的磷酸二氢钾兑上800毫升的清水，要坚持呢两天给它浇灌一次。大家要注意，现在这个花芽已经分化了，我们就不需要给它控水了，接下来就是一定要给它补充充足的水分一定要保持这个土壤呢不要给它过干，过干的话那么就造成养分跟不上，磷钾元素跟不上，那么开出来的花也不够多。所以这个状态的三角梅呢，大家只要把这个小开关打开，然后给它补一补，那么它就会喷发式的长花芽长花苞。好了，这一期就跟大家分享这种状态的三角梅我们要如何养护，我们下一期再见。